Hello，各位老板们，你们好。OK，来看这里。OK，这里我有很多这种比较高档的制冷产品。OK，现在小弟这里都有在卖了。来，我现在来跟你们介绍这款，它可以 check 那个 gas 咯。啊，这两个还可以 check 那个温度的。OK，它是 Fewpieces 牌子，看到吗？Fewpieces 牌子。OK，这个也是相当的高档的产品。如果有兴趣可以询问我们。OK，除了这个啊，你看这个，它这个是4个pot头，1、2、3、4。OK， 它的pot头会比较大，这个抽真空会比较快咯。这款就3个pot头咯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有卖这个抽真空的 ，OK， 抽真空的那个 vacuum pump，OK，vacuum pump 它有2分头，一个2分头，3分头2个，4分头1个 ，OK， 它是这个非常高档，你看这个 Fewpieces VP87，OK， 它这个87，它可以很快速的抽真空了，它8个 CFM，OK 好。然后除了87，我们还有这款 VPS7 12个 CFM 啊，这款更加高档哦。如果有兴趣可以询问我们哦，它可以更快速的把那个冷气啊、雪柜啊、冷房啊，它里面的空气啊、潮湿度快速的抽出来。OK， 除此之外还有这个啊，你看这个就够力了。DR82，它这个是 check 那个漏气，冷媒它漏气可以用这个 check。你看 DR82 Fewpieces，OK， 它可以用这个来 check 漏气哦。这个在这里相当多人用，因为它可以非常精准的检查到漏气了。Fewpieces 牌子哦 ，OK。除此之外，还有这个是测量那个铜管啊，它的喉管它的温度啊 ，OK， 它测量铜管的温度，它可以全部用无线蓝牙来连接你的手机，是非常高档的产品。对，至于这个呢也是，但是这个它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它这个是测量小的铜管，这个是测量大的铜管 ，OK。除此之外，还有这个，就是测量那个压力 pressure，OK， 它测量压力，它可以直接放进去那个冷气机咯，它的 watt 咯，或者冷房啊、雪柜的 watt， 然后你再用手机来查看它里面的数据。OK， 除此之外，我们还有这个 Leftcore， 它的 copper cutter，OK， 这个它可以割相当大的铜管。这个 Leftcore 它是瑞士牌子，如果是这种 Fewpieces 它是美国牌子，但是它们都相当有品质啦。OK， 还有这个它的 manifold gauge 啊，它的 gas 表 Leftcore，OK。它是原装的，买这个它还有送5条管啊，插进后是吧？还有送5条管 ，OK，2条是1032，3条22的 ，OK。如果想知道详情，可以再询问我们价格啦。除此之外还有这个它的那个管了，它的插进 hose 也是2分的。你看它这里有那个阀门，它可以调开关的，这边它可以调开关，可以控制那个气体开关，所以这个它也非常方便方便使用。OK， 你看到吗？这个特别大条。它比起普通的是相当大条，因为它这个是3分的。它3分为什么它那么大条？因为它抽真空，它才能够快速的抽真空。OK， 它主要是用在哪里 ？OK， 你看这边它 vacuum pump 真空棒，它的这边3分嘛，这边3分，所以它可以用这个三分来连接，然后它另外一边就2分连接去你的冷气，它的管大，你才能快速的抽真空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还有这个，还有一 set 咯，这个是一 set 咯，Leftcore 的啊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有卖这个毒蛇啊，毒蛇这个要绑那个铜喉的时候，你把它涂一点，然后再绑，它就会很紧，它会减少漏气啦，漏 gas 的情况发生了，它会减少咯。OK， 还有这个 OK，micro leak detector， 顾名思义，它就是检查哪里有漏气咯。它喷这个，它就可以精准的检查，就算很微漏，它也能检查得出。还有最后，我就向大家介绍这个咯，这个是如果你的冷气机它里面有肮脏的 jelly 啦，肮脏的东西在里面，或者是阻塞物啊、脏物啊，它都可以帮你轻易的清除，你只需要喷一点去它的管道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这里我都跟大家介绍了我的产品。OK， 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来 PM 我哦，我都会随时为大家服务，来联系我吧。E-Fix, fix all we can.